遇到这种植物，你千万别说不认识，没错，它就是鸭跖草，又名猪节菜，又因为它的叶子形像鸭舌，有的地方呢把它叫做鸭舌草。鸭子出没的地方呢，一般的呢就有鸭舌草，也拿它去作为猪草。我们有经验的村民都会把鸭舌草采回去，把它洗净，然后呢放上2颗车前草。你小的时候有没有拔过鸭舌草回去喂猪呢？欢迎你在评论区讲讲你童年和鸭舌草的故事。